我相信这是很多人会遇到的同样的问题，情绪常常不好，或是遇到一些境界考验的时候，就容易愤怒生气，控制不了。现在重点就是，所以说你对于宇宙真理，对于生命实相，你要下功夫去了解。如果你不了解生命实相，你很多的作为是背道而驰啊，你很多的作为是用我们那个自我小我意识在构筑你所要的梦幻世界，那个走向是跟真正大道运转的方向是相反。那个自我意识它就是要掌控，要操控，要主宰。当他掌控不了、操控不了的时候，他就很痛苦。当他能够掌控、操控的时候，他自己感觉蛮舒服、蛮不错，但是是换别人痛苦。被你掌控的人，他是很痛苦。还有一种，他修行不错，他不跟你争，不跟你争，但是你会觉得，哎，就好像说，我要跟你吵架，你怎么不跟我吵架？那你又会很生气。或是你觉得，哎，别人应该也要生气呀，啊，他怎么修行可以比我好？你也会生气。所以那些都只是在治标。你这怎么用各种方法来压抑的情绪的，或是忍一时去大灾难，不遇一不忍啊，成千古恨啊。好了，所以很多情况就是变成用忍的，这些都只是在治标。当然，在火爆、愤怒要升起来的时候，你能够觉察到，然后你能够让自己脾气控制下来，真的忍一时可以去大灾难，这个是不错。该忍的时候要忍下来。问题是，如果你光是忍下来，你没有进一步去探讨，我为什么脾气会这样？为什么遇到这些事情我会过不去？一定要深入去探讨。那深入去探讨，你要找出原因呢？要找出原因呢？各种书籍，包括一些老师善知识，很多他们都会提供给你很多的资料，包括解决的方法。而问题就是，能不能从根本来解决？这个就好像我们身体生病，你这个生病，你要找出原因，自己找不出，我们可以请善知识帮我们找出原因。再来进一步，我们要解决这个身体的疾病，我们的毛病习气那些啊，愤怒那个是也是一种心灵在生病的状态啊。好啊，为什么常常会心灵生病？我们要去找出原因。如果你有因缘的话，你好好的把这个《道德经》妙解这个课程认真下功夫看了之后，你很多的人生观你就会改变了。你改变了你的人生观，改变了你的心态，你的整个生命品质就会跟过去逐渐不一样。表面上它不是让你去头痛医头、脚痛医脚，它表面上它没有这样直接去对治你那些问题，但是它却能够从根本来解决你核心根本的问题。当你学这种高等智慧之后，你整个人生观就会改变，你的心态会改变了，你的心量会打开了，你的视野各方面都会打开啊。所以过去有千百个问题，你从根本这里来着手，让自己学到真理、宇宙的真理，学到生命的实相，一下子没办法全然做到，但是你的格局已经逐渐打开，然后再练习的去做，慢慢练习去做，你就会越来越开心。你能够从根本来照见，原来过去那么爱生气是因为我们自己的心量狭窄，原来过去为什么会担忧东担忧西，因为不知道生命从哪里来，不知道生命究竟归处，内心的恐慌不安导致你会透过用自我去运作、去掌控、去主宰。当你学了之后，你就知道
原来根本原因出在哪里？因为内心的恐慌不安，不知道生命究竟归处。只要你内心不安，他就会想要掌控。在家庭，他就要掌控什么，掌控什么。你到哪里，你都想要掌控。啊，所以这个就是我们要从根本来了解，找出我们为什么会要愤怒生气，它的根本原因在哪里？你有时候就是要静下来，深入去探讨。你敢如实面对自己，这个一定要敢如实面对自己哈。我为什么会要愤怒生气？我为什么想要掌控？我为什么那么患得患失？你敢如实面对自己，然后你再听这些课程，他会告诉你我们的问题出在哪里。